哥，我就给你豁出这老命特谢啊，我就是谢，没办法。Thank you.
别喝了。喝这么多呀你？啊？嗯？怎么了？你走开！姐，你宝宝哥，给我！来，我扶你啊！没事的，没事，我扶你。哎呀，弟，我没事啊，我不难受，我就是觉得吧。觉得恶心，恶心，上床睡觉就不恶心了啊！跟我走啊！来，啊，小心，来，一步，好了。时间不早了，你快回去吧。那我走了，再见。快回屋吧。哎呀，这不是走后门吗？我在大会小会上一再强调不允许走后门，自己却带头这么做，让别人怎么看我？不过是本单位内部调岗而已，都没出大门，怎么能算走后门？调岗就要占用别人的位置。很多刚平凡的老知识分子遭了那么多的罪，自己一辈子是没有什么指望了，就希望自己的孩子有一份好的工作啊。调岗对我们来说没关系，可是对某一个家庭很可能就是一场灾难。哎呀，你说的太夸张了，他们都盯着行政岗位，谁盯着人造板厂？自作聪明，你怎么知道人家没盯着这个岗位？把录用通知书给我。不给，别的事情可以听你的，这件事情不能听。不给是吧？不给我专门把他给废了。你不能因为讨好江梅去做没有原则的事吧？我从来不会讨好任何人。江梅虽然不是我生的，但是现在从法律上来讲，我们是母女关系，我觉得这是我应该做的，我有我做事的原则。你怎么会用讨好这个词？你也别那么激动。我别那么激动，你还让他在原车间当工人，你觉得没什么，他会接受吗？局长的女儿占了指标还在原车间里，别人会怎么说他？你考虑过他的感受吗？现在我求人解决了，你却要给我废了。你要是把这件事情给我搅黄了，咱们俩也就到头。壮志未酬，誓不休，来日方长显身手。干！哎，你怎么每次一到高音就破呀？会不会啊？哎，什么会不会？我一个人的时候我唱的可好了，那高音滋儿滋儿的。那是耗子掉进热锅上了吧？哎，操什么呢？啊！哥几个，你先自个儿聊聊啊。哎，局长女婿，你慢点，小心磕到你大板牙。没事，别听他们瞎说，这就是一帮搅屎棍儿。那你呢？我是拿搅屎棍。梅姐，我可听说你调到后勤来了。属狗的？不，我属猪。猪头。哎，梅姐，你咋知道我小名呢？我以为你小名叫土豆呢。土豆？是不是因为我长得像土豆啊？小江同志，欢迎你来后勤部啊！谢谢主任，以后还请多多指教，指正批评。客气了，应该是互相学习。哎，您可别跟我学习啊，我这浑身上下都是毛病。哎呦，开开玩笑。哎，小江同志，你很幽默吧？
主任，这个黄海军同志您是怎么安排的？啊，我还正为这事儿发愁呢。啊，哎，要不小江同志，你为什么帮我想想？啊，这个，哎，咱们这儿是不是还缺个副主任？啊，缺呀，这十几号人就我一人管，哎呀，太累了。不过，这副主任啊，你得跟你爸申请，暂时啊还没设这个职位呢。那行，那我今天回去就跟我爸申请。啊，不过这个从申请到这个批下来啊，还是需要一段时间的。那这段日子里，您还是得一个人受累啊。那就在我当上副主任之前，我先领导领导黄海军，让他跟我干采购吧。好主意。这俗话说得好啊，男女搭配干活不累呀。这主任也挺幽默的嘛。行吧，那就这样吧。我先走了，我去给我的兵开个会啊。回见啊，主任。啊，再见。您喝着还顺口吧？嗯，不拉嗓子，有点意思。可跟我这个比啊，还差点意思。我再尝一口品品啊。你慢慢喝，不着急，我们还有事儿呢，就先走了。你们今天来是干什么来了？我今天来就是通知你一声，我要结婚了。是啊，可我还没跟姑爷儿问话呢。你有什么话好问啊？小雪，你有书问。叔，你问。